当今世界正在经历100年未有之大变局，这场变局不限于一时一事、一国一域，而是深刻而宏阔的时代之变。我们要在历史前进的逻辑中前进，在时代发展的潮流中发展。我们要善于从历史长周期比较分析中进行思考，又要善于从细微处洞察事物的变化，在危机中遇新机，于变局中开新局，凝聚起战胜困难和挑战的强大力量。第一，携手合作，确立战胜疫情。第二，化解各类风险，促进世界经济稳定复苏。第三，跨越发展鸿沟，重振全球发展事业。第四，摒弃冷战思维，实现和平共处，互利共赢。我们要顺应历史大势，致力于稳定国际秩序，弘扬全人类共同价值，推动构建人类命运共同体。